小妹是你女儿啊？那个小妹妹是你女儿？哪个小妹妹？我看那个。啊，我不认识她。这样子啊。她是我女儿，我就跟她走了吗？无痛当妈也行。今天怎么不用刷油了？要啊。要煎了之后才刷油是吗？多卡拉收款10元。脏脏的，拍的不好看。啊？我说这里脏脏的。多卡拉收款8元。实话承受。啊？承受啊！啊。帅哥，开个袋子。大哥，开个袋子哦。对，开个袋子。收款8
那现在是8块的，你可以看一下。那你放8块吧，小朋友吃。我是想吃其他的那个。我去帮你买那个。不，我来买，我来买，我来买。来，我给了啊，你来买。刷卡了收款8元。炫一下技呀！打开一个袋子，你现在把自己弄伤了先。上一次都没有受伤，这一次就会受伤吗？不长。今天怎么就你一个人啊？他去忙别的了。另外一家店了是吗？扯，哎，你扯了。是来搞破坏的是吗？打开它。开个袋子，这个。要什么酒？要什么？什么酒？好。服务连接失败。